他是游戏里通天的存在，却是爱情里的下等人。每天吃青菜，渴望他的爱，一等就是2年半的时长。每天打游戏，闷你转不停，却舍不得浪花1分钱。他最爱的是麦当劳汉堡，却因为他都没吃过几次。或许旁苗就不该去那憧憬，或许更不该渴望他的爱。如今人财两空，他已无影无踪，剩下你在冰冷的海中。